大家好，欢迎来到学识 Plus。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金川有介、盛宇范之和大须贺觉共同撰写的《世界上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这本书。本书通过对世界各地医学研究的全面比较，向读者介绍了当前被认为最有效的癌症治疗方法，并进行了深入浅出的解说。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世界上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是什么？第二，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具体包括哪些内容？第三，未承认的治疗方法到底如何？首先是第一部分，世界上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是什么？在这个世界上，有成千上万种号称对癌症有效的治疗方法，包括保险覆盖的治疗、最先进的保险不覆盖的治疗方法，甚至是一些在电视和杂志上提到的食物和饮料，或者是一些民间疗法。在如此信息泛滥的情况下，如果真的患上癌症，我们究竟应该选择哪种治疗方法呢？本书给出的答案是保险覆盖的治疗方法，也就是所谓的标准治疗。事实上，这才是最有效的，被认为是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听到这里，可能有的人会有所怀疑，觉得在医院接受的普通治疗怎么可能是最好的治疗方法？实际上，通常在医院接受的保险覆盖的治疗，是通过数百例的确凿有效数据和4阶段的严格选拔测试筛选出来的，堪比国家代表选手一样的超级精英。癌症专家推荐的保险覆盖的标准治疗都是有其科学依据的。相反，保险不覆盖的未批准的治疗方法，要么没有科学依据的数据，要么就是数据不足。特别是在一些诊所进行的保险外自费治疗或民间疗法中，绝大多数都没有科学依据，因此与其称之为治疗，实际上都是误导。只要选择保险覆盖的标准治疗，就不会选择那些没有科学依据的治疗方法。以日本为例，2023年日本的医疗费用已超过45万亿日元，国家正努力控制着医疗费用。在这种情况下，国家不会将效果不明确的治疗方法纳入保险范围，只有真正有科学依据的标准治疗，才会被选为保险覆盖的治疗方法。接下来是第二部分，最好的癌症治疗方法具体包括哪些内容？在前面我提到了，如果被诊断为癌症，接受标准治疗是最好的选择。听到标准这个词，有些人可能会误解为普通的治疗方法，但实际上，标准治疗是英语 standard therapy 的翻译。standard 在英语中有每个人都应进行的优良治疗方法的含义，因此与其称之为标准治疗，不如称之为最优治疗。在日本，基本上所有标准治疗都是由保险覆盖的。保险覆盖的标准治疗其实非常昂贵，比如癌症手术本来需要超过100万日元的费用，但患者只需承担10万到20万日元，其余的80万到90万日元都是由健康保险来支付。因此，认为标准治疗价格便宜，所以效果不好的观点是错误的。事实上，接受标准治疗的患者比接受替代疗法的患者有着更好的治疗效果，这是有科学依据的。那么，标准治疗具体包括哪些内容呢？让我们逐一来了解一下。癌症的标准治疗包括手术、放射治疗和化疗，这3种治疗方法统称为3大治疗。根据癌症发生的器官和类型，治疗方法会有所不同，但基本上都是通过调整这3大治疗的顺序和组合来进行。首先是标准治疗之一，手术。手术是通过物理手段去除癌症的一种治疗方法，但癌症不仅限于发生的器官，还可能扩散到周围或转移到其他器官，因此手术并非简单的过程，不仅需要切除癌症本身，还要切除癌细胞可能潜伏的周围部位。在过去，广泛切除癌变部位及其周围组织的扩大手术是主流。然而，随着科技的进步，对人体损伤较小的缩小手术逐渐成为了主流。1985年进行的一项随机对照试验首次显示，扩大手术和缩小手术的治疗效果没有差别。基于这一研究，
缩小手术现已被认定为标准治疗。接下来是标准治疗之二：放射治疗。放射治疗是通过照射放射线来破坏癌细胞的一种治疗方法。癌细胞比正常细胞更容易受到放射线的破坏，利用这一特性进行治疗。与手术一样，放射治疗针对癌症及其周围区域进行。放射治疗的优点是不需要用刀切开身体即可破坏癌细胞，因此对身体的损伤较小。然而，不同类型的癌症对放射治疗的敏感性也不同。例如，头颈部癌、宫颈癌、肛门癌和前列腺癌对放射治疗较为敏感。但放射治疗也有一定的副作用，如疲劳、食欲不振以及照射部位的皮肤可能出现灼伤。因此，治疗前应详细听取主治医生的说明。接下来是标准治疗之三：化疗。化疗是通过全身循环药物来杀死癌细胞的治疗方法。尽管有的人会认为化疗无效或者会使身体的状况恶化，但这种看法是错误的。化疗药物种类超过150种，根据癌症类型和分期的不同，其使用方法也不同。新药物在不断开发中，使得以前无法治疗的癌症现在也有了治疗的可能。现如今，大部分化疗药物是可控的，治疗过程不再像以前那样痛苦。由于癌症具有转移的特性，即使手术切除干净，也可能有微小的癌细胞悄然转移，日后可能会出现转移癌。因此，除了手术之外，还需要结合全身性药物的治疗。某些类型的癌症甚至可以仅通过化疗而不需要手术。接下来是第三部分：未承认的治疗方法到底如何？由于保险治疗过于普遍，许多癌症患者可能会觉得保险覆盖以外还有更好的治疗方法，或者有一些特别的治疗方法。因此，即使是略有成效的治疗，很多人也愿意尝试。然而，一些未承认的治疗不仅效果未定，甚至没有任何数据能证明其效果或副作用，但仍然被某些医生作为治疗手段为患者提供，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以下是3种尚未证明有效的未承认治疗方法。第一种是先进医疗。先进医疗是指在国内外的基础研究和临床研究中已被部分认可的治疗方法，但尚未获得足够的高可靠性数据，以至于能被国家承认为保险适用的治疗方法。先进医疗是一种特殊的临床研究，只要满足国家规定的条件即可进行。如果在临床试验中证明有效，便会被视为标准治疗并纳入保险覆盖。反之，如果被认为无效，则会取消先进医疗的指定，当然也不会被纳入保险覆盖。先进医疗的费用完全由个人自费承担。如果想要接受先进医疗，首先需要确认自己所患的癌症是否属于先进医疗的范围，可以向主治医生咨询。第二种是临床试验。临床试验主要是指制药公司开发的新治疗方法，通过临床试验验证其是否真正有效和安全。参与临床试验通常有各种条件限制，想参加也不一定能够成功。参与者会被随机分配到新治疗方法或现有的标准治疗方法组，因此并不一定能接受新的治疗方法。尽管如此，临床试验的费用负担最少，治疗药物是免费的，诊断费、检验费，有时甚至是住院费也无需支付。此外，如果在新治疗方法中出现严重副作用，还有保障制度保护患者的安全。所以在决定参与临床试验前，一定要与主治医生商量，听取其专业的建议。第三种是替代疗法。替代疗法包括不仅限于西方医学的治疗方法，例如健康食品、按摩等民间疗法，还有温泉疗法、中药等。某些诊所提供的高剂量维生素 C 疗法和免疫细胞疗法等自费治疗也被视为替代疗法。自费治疗指的是在普通诊所等医疗机构中自费进行的治疗方法。例如，高剂量维生素 C 对癌症的疗效已通过许多研究在细胞和动物实验中得到了部分验证，但对癌症患者的临床试验并未证明其有效性。在替代疗法中，
免疫细胞疗法特别需要注意。免疫细胞疗法是指从患者体内取出免疫细胞，如淋巴细胞，在体外培养和激活后，再回输到患者体内，以攻击癌细胞。在过去，许多癌症免疫细胞疗法被列为先进医疗，但由于未能证明其有效性，几乎所有的先进医疗指定都已被取消。现如今仅剩少部分，某些诊所将无效的治疗方法宣传为有效，并向患者收取高额的费用。请大家务必警惕这些不良的诊所。民间疗法包括健康食品、补品、瑜伽、按摩等非医疗机构提供的治疗方法。部分民间疗法对改善癌症患者的生活质量和减轻副作用有科学依据，如中药和针灸等也有部分被纳入保险覆盖。然而，尚未有任何民间疗法能明确证明对缩小癌症或延长生命有直接的疗效。正如前面多次提到的，标准治疗是世界各地医生推荐的最佳治疗方法，大家要避免盲目尝试可疑的替代疗法。希望我今天介绍的内容会对大家有所帮助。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内容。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